深邃而广袤的海洋对人类仍然是个谜，但在深海勘探之中，人类也发现了许多奇怪的惊人的海洋生命体。许多海洋动物有着非常特殊的自我保护机制，比如说生得通身透明。当然，陆地上也有些不可思议的奇怪生物，如热带雨林深处的透明昆虫。你好，欢迎来到世界之最。今天为你带来了10种不可思议的透明动物。话不多说，我们马上进入正题。海参是一种移动缓慢的海洋软体动物，它由一种古老的海洋生物进化而来，至今已有几亿年的历史。海参为了生存而进化成各种各样的形态。对于某些海参来说，透明可以让它们神不知鬼不觉地在海底畅游，避开那些凶残的肉食动物捕杀。梦海鼠海参属于透明海参的一种，它稍微呈现粉红色，居住在200米以下漆黑的海底，即使在猛烈的阳光也无法穿越到这里。这种海参首次在墨西哥湾北部1.7英里海底处发现。产于中美洲墨西哥和巴拿马地区的透翅蝶是一种透明蝴蝶，通常也被称为透翅蛾或者玻璃蝴蝶。它的翅膀之间的组织是透明的，看上去像玻璃一样，因为翅膀薄膜上没有色彩也没有鳞片，可以透过看到翅膀背面的东西。透明的翅膀让它在飞行时不易被人发觉。透翅蝶的翅膀宽度在5.59厘米到15.49厘米之间，它身上具有黄黑相间的条带，看上去有点像胡蜂。透翅蝶不容易被敌人发现，这是生物适应环境以利生存的一种行为。鸟类对它的攻击不大，有利于它的生存。太平洋铜眼鱼在1939年首次被人类发现。由于当这种不平常的深海鱼类在潜水域时，其身体会受到损害，因此极难被人所发现。2009年，蒙特雷湾水族馆研究所的研究人员使用远程控制摄像机，首次观察到这种头部透明的太平洋铜眼的状况。研究人员感到非常惊讶，铜眼鱼的眼睛在一个透明的、充满液体的头部里不停地转动着。迎面看，铜眼鱼的脸部看起来很正常，但眼睛实际上是其真正意义的鼻孔，头部翡翠绿结构的那部分才是它的眼睛。最新数据表明，仅在北美洲就存在着39种透明洞虾，它们已经进化到适应洞穴的孤立生活。它们表面看来呈现苍白色的半透明状态。科学家表示，如果它们的角质外骨骼跟皮肤一样薄的话，那么可以认为它们是完全透明的。南半球深海发现的玻璃鱿鱼属于透明鱿鱼，有60种，属于酸浆鱿科。眼睛上有发亮器官，身体十分柔软，并且可以像刺猬卷缩成球状。除了像雪茄状的肝脏有颜色外，它全身几乎是透明的。大部分时间，透明鱿鱼均生活在浅海海面附近，利用透明的身体作为保护色。尽管透明鱿鱼在大多数情况下几乎是看不见的，但有时它们也需要被发现。比如说在交配时间，此时隐藏体内的发光团就会发生作用，释放出一波又一波的生物光线，以此来吸引异性。水母可以在世界上所有的海洋中找到。如果一些科学家的预言可信的话，随着海洋温度的上升，水母的数量将不断增加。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水母通常是透明的。自由浮动的水母看上去像一把透明伞，伞状体直径有大有小，最大的伞状体直径可高达2米。水母是一种低等的腔肠动物，同时是肉食动物。它的出现比恐龙还早，可追溯到6.5亿年前。跟透明鱿鱼以及其他深海动物一样，
某些种类的透明水母身上也有生物发光体，只不过它们是用来吸引猎物。智水母展现出一种美丽的彩虹色，对猎物的吸引是致命性的。许多海洋动物在幼年时期凭借透明的身体组织来避开食肉动物的捕食。小比目鱼除了透明之外，还拥有平坦的、薄薄的身体结构，这无疑增加了它的隐蔽性。然而，透明的身体无法伴随其一生。随着小比目鱼逐渐长大，它将采用另一种伪装方式。这时，平坦的身体结构发挥了作用，它会在含沙的海底处俯卧，从而能够避开天敌的追捕。由于尊海鞘是一种单纯的、原始的海洋生物，以前一直不被人们所重视。但是现在，尊海鞘已经成为地球上最有效的碳隔离生物体之一。据科学家估计，凭借不断的进食浮游植物以及驱逐人类排放到海底的富含碳的粪球，人类产生的二氧化碳中有1/3被尊海鞘进行过处理。尊海鞘几乎是完全透明的，身体呈筒状，身长在1厘米到10厘米之间。尊海鞘是独居动物，但有时候很多尊海鞘会连接成令人惊讶的链状结构。原产于委内瑞拉的玻璃蛙是一种透明青蛙，它属于两栖类中的占星蛙科。虽然玻璃蛙背部呈现灰绿色，但个别青蛙的腹部皮肤却是半透明的。通过半透明的皮肤，人们能够清晰地看到其心脏、肝脏以及消化道。这种透明青蛙生活在热带雨林、溪流沿岸以及云雾笼罩的山上。据统计，在中央雨林以及南美地区，大约生活着138种玻璃蛙。2009年末，日本三重大学研究人员使用因基因突变的浅色鲸鱼进行交配，最终培育出一种透明鲸鱼。它的鱼鳞和皮肤都没颜色，透过皮肤可清楚看见内脏和肌肉。据三重大学田王浩副教授介绍，随着鲸鱼越长越大，你可以对它的一生进行观察。这种透明鲸鱼的预期寿命为20年，能够长到10英寸长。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喜欢小编的视频，帮忙给个赞与订阅。您的赞与订阅是对小编最大的支持与鼓励。我们下期再见。